我们人要直立要活动，主要就是靠脊椎这个中轴骨头撑起我们全身的重量，让我们可以直立，可以走路，可以活动。那在脊椎它有非常多的很多节，像颈椎有7节，胸椎12节，腰椎5节，那再到荐椎，所以脊椎的部分就有很多节，那每一节的构造都非常的复杂。那这个脊椎很重要的一个功能就是说，它里面有我们的神经的构造在里面，所以它很重要的一个构造是要保护我们的神经，因为大家都知道神经对我们的人的运动功能、活动感觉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构造，所以它是不能受到任何的损伤。那原本我们这个脊椎是要保护我们这个神经组织，但是有时候它发生一些病变，像大家可能常常听到说，就是脊椎长骨刺啊，或者是说像椎间盘，今天我们一个重点就是像椎间盘退化、椎间盘或者是受伤之后椎间盘突出，那这个因为原本脊椎的构造就是要保护神经，所以它就在神经的旁边，所以当它发生病变，像这个椎间盘，它一旦突出。各位看到右边这个图，它突出往后去压到我们神经的时候，就会造成这个神经压迫的一些症状，包括大家常听到的痛、酸麻、痛啊，或者是手脚压到的神经会造成下肢无力等等，都是这个椎间盘可能会产生的一些问题。那我们就实际为各位介绍一个实际我们遇到的处理的一个案例哈。那这是一个42岁的一位女士，然后她来。他是本身是在我们南科这边的电子厂里面工作，那他的工作性质是比较属于像作业员的工作方式，所以但是他来就诊之前是他身体还蛮健康的，并没有什么慢性的疾病，只是说因为他工作的关系，他平常常常要搬东西，把同一个东西一个地方移到一个地方去，所以他常常需要弯腰去搬重物，这是他生活上的工作上的一些需求。那他来的时候，他的告诉我们说他的状况主要就是说他大概在1年前。就开始出现下背痛，那这个疼痛位置除了在下背的地方，腰的附近以外，它会痛一路这样痛到大腿、小腿的外侧去。那这是他一开始的症状出现的情况是这个样子。那当然，这个症状听起来好像没什么的，可能大家在你每个人在你的生活当中都有可能出现类似这样的症状。那这位周女士，她一开始认为说，这个可能只是她工作的不小心去拉伤了，所以她认为说，我也许休息几天啊，应该症状自己就会好了。那不过，据她的描述说，这个疼痛好像并没有像她想的这样，休息了之后就逐渐改善，甚至说这个疼痛越来越厉害。那这个疼痛后来就开始影响到他的日常生活，因为他的腿的疼痛，他说据他描述说越来越痛。那他只要一站，脚一受重量一承重的时候，或者是说他在走路的时候，这个脚的疼痛就非常的剧烈。那后来疼痛到他连白天的生活，还有晚上睡觉的时候都因为这个疼痛受到影响，所以他就开始寻求这个医疗上的协助。那一开始的话，他是先以为这个只是一个拉伤疼痛，所以他一开始是到诊所。那诊所一开始也想说，也许只是刚这种疼痛而已，那几个礼拜，那所以先给他一些最初步的治疗。那照了 X 光，发现好像骨头没有什么大异常，那给他一些消炎止痛药，也是希望他多休息。不过好像说这个症状没有改善，所以他后来在诊所治疗一段时间之后，他就到其他的医院去。那在那边的话，他们因为发现说他症状已经持续比较久，所以就帮他做了一个核磁共振的检查。那核磁共振就如同各位看到的在右边的图这样，在他后来就发现说他在他腰椎的4节、5节的地方有椎间盘突出。那什么是椎间盘呢？就像各位看到右边的图这样，画面里面左侧这个比较深色的像一块方形的这个构造，就是我们脊椎的椎体。那在椎体跟椎体中间有一块圆圆白白亮亮的，这个就是我们的椎间盘。那所以各位你可以看到，像上面这几节的椎间盘，就是我们讲的很正常、很漂亮的椎间盘，它颜色看起来白白亮亮的。那在核磁共振这个底下看起来白白亮亮的，说这个椎间盘里面水分还很充足的，是一个很健康的椎间盘。那到下面这两节，你可以看到说这两节是4节、5节，还有下面5节荐椎第一节椎间盘，看起来颜色就变得比较暗、比较暗沉、比较深。这表示说这个椎间盘里面已经比较没有水分，比较脱水，所以这是其实它的椎，表示说它这两节椎间盘已经开始发生一些退化、长期使用磨损退化的状况。
那这一次造成他的症状，主要是说在这个第四五节的椎间盘除了退化以外，他已经发生了椎间盘的突出。所谓椎间盘突出，就是说，因为我们的脊椎是，我们如果从前面来看，这边是他的椎体椎间盘的地方，后面就是我们讲的神经的椎管，也就是神经轴的地方。那他这个椎间盘破掉之后，他就往后掉，去压到后面的神经组织，所以。做了核磁共振之后，外面的医师也跟他说啊，你的诊断就是腰椎四五节椎间盘突出和另一个神经根的压迫，所以造成你的这些症状。那他有这样的状况，但是他大概也了解自己的状况，所以还是持续的治疗。那还是因为对于这种椎间盘突出，我们一开始还是可以先使用一些保守治疗方式，包括像药物、消炎止痛药啦、复健等等。那不过他。持续了一段时间，这样治疗了半年多，情况就时好时坏，有时候吃药的时候疼到好一点，但是有时候还是蛮疼痛的。那到半年到最近的状况的话，就是说这个疼痛已经影响到他走路，所以发现说他来我们门诊的时候走路已经有点一跛一跛，就是他疼痛的那一只脚一踩地他就痛，所以他就不太敢踩，有点一跛一跛的状况。那来我们门诊的时候，我们一开始是。还是使用在手术之前，因为病人听到说要脊椎手术，他基本上还是比较会迟疑的，比较害怕一点。所以我们一开始还是再试试看其他略为侵入性，但是还不到手术的一些方式。所以我们就让他住院之后，让他接受这个电脑断层的一个导引的一个脊椎硬膜外注射，也就是所谓的神经阻痛疼痛阻断术。那这个治疗是怎么治疗？就是说，我们会在让病人在电脑断层的导引下，使用这个针，然后从把这个针经过一个电脑断层的导引，把它把这个针放到这个神经的周围去，然后在这周围打一些消炎止痛药，还有一些类固醇。那这些目的就是说，希望可以让他的这个神经压迫肿胀的情况可以获得改善，那他疼痛也可以获得改善。那病人经过我们解释之后，他也同意这样的治疗，所以我们就让他安排住院做这样的一个处理。那打完之后，确实病人说他打完就立刻有获得一个疼痛很大幅的改善。不过因为毕竟这个椎间盘突出的那个压迫还是持续在，所以虽然我们给他打了一些消炎止痛药，让他神经比较消肿一点，发炎改善一点，所以有疼痛的比较好。不过大概只持续了一个多月，那一个多月之后，他这个疼痛又再度复发。那基本上复发之后跟他之前最严重的疼痛状况是差不多的，所以病人经过这样一段时间的治疗保守治疗，包括复健啊、药物，然后后来的注射等等，他后来真的也觉得说，哇，那这个问题真的影响到他的生活、工作，所以他后来就决定要接受这个手术的治疗。所以这个病人后来就我们跟他解释了说，现在可以利用这个脊椎内视镜的方式来做这个手术。那他了解了这个状况之后，他也同意进行这样的一个手术。所以我们这个病人后来就是用这个腰椎的内视镜来进行这个腰椎第四五节之间，我们从椎间孔进去，然后把它做一个扩大成形术，然后另外做一个椎间盘切除术。那这个我后面会再稍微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手术的部分。所以这个是手术的当中的一个图片，我们就是可以使用一个内视镜，那只要大概一公分左右的切口，我们把这个内视镜放到它的脊椎的椎孔的地方去之后，那我们在因为它有一个影像系统，可以在荧幕上看到它里面的状况，然后就可以做一个椎间盘的切除。所以这个是我们实际手这个病人实际手术的一些图片，我们在这个内视镜底下可以看到它这个。上面你看到这个这些蓝色的部分是它突出的一个椎间盘。那我们可以利用这个特殊的器械，透过这个内视镜把这个突出的椎间盘把它抹掉。那另外再用这个高速的磨钻，一样透过这个内视镜的这个器械，我们进去把它的整个椎孔周围的一些就我们常讲的骨刺或者是一些增生的骨头把它磨掉，所以这个我们把它的椎孔。做一个扩大成型，所以在手术完之后，我们拍的图片就可以看到说，它的整个这条是它的本来被，不好意思，这条本来是它被压迫的神经根，那
上面还有一些黄灯在这些增生的组织，造成他神经的压迫。不过经过我们这样的手术之后，我们把他的椎间盘，徒手椎间盘拿掉，这边本来有一大堆压迫椎间盘，把它拿掉，那这个椎孔也把它扩大，上面压迫的这些组织把它清掉之后，就可以看到他整条神经根是非常通畅，没有被压迫。那所以这个病人在手术完之后，他的症状就获得了改善。那病人对于这次治疗的结果也还蛮满意的。OK， 这是这个我们一个实际案例的介绍。那经过这样的介绍之后，我们就来了解一下，目前这个脊椎内视镜手术，它到底是可以，在临床上我们的使用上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应用？那大家很想了解，就是说这个哪些病患可以需要，或者是说可以使用这个脊椎内视镜手术来做这个脊椎问题的一个治疗？那它的一些增生，那也就是俗称的骨刺。所以椎间盘突出跟骨刺都有可能造成这个坐骨神经痛，那这些都是有可能我们可以用内视镜手术来做处理的一些问题。那大家也很好奇说，当病人来常常我们跟他说，你这个现在检查显示椎间盘突出，他们也很好奇说，那为什么我会椎间盘突出？为什么别人就不会？为什么我会遇到这个问题？那其实是有一些在你的日常生活工作上有一些危险因子是有可能造成椎间盘突出。常见的原因就是说，譬如说像从事劳动，在你工作上常常要弯腰搬重物，在这种情况底下，因为你的脊椎会长期受到一个比较大的力量的挤压，所以你的椎间盘一直受到挤压的状况底下，它可能就发生一些问题，发生它的椎间盘受伤了，然后最后就突出，就压到你的神经。或者是有一些人，他其实也没有常常需要搬重，可是他的工作是，尤其是现在这个时代，很多都需要坐的时间很长，比如说你使用电脑处理文书等等，或者是站的时间很长。那同样一个姿势，久站久坐，时间很长的话，对我们的椎间盘也是造成的压力会比较大，所以有可能造成椎间盘破损突出的状况。或者是说常常要反复的做弯腰挺腰动作，这些都是造成椎间盘突出的一些危险因子。那以我们这个病人的话，他因为是他在男科工作，他是一个作业员，所以他常常要弯腰从地板拿东西，然后再把这个东西再挺起腰来放到桌面上，他一天可能要做这个动作做好几百次，所以长期下来就对他的椎间盘造成一些伤害，发生椎间盘突出。那另外有一些像羽球运动，像一些球员，像羽球运动员，他们在打球的时候常常要弯腰去救球，或者是挺腰去杀球，这个我们也是腰部反复的一个比较大的力量的动作，都是一些危险因子。或者是有一些是体重过重的，体重比较重，那因为体重比较重，你的脊椎要负责承担你的体重，所以基本上也会受到一个比较大的力量。所以这些因子都是可能会造成我们椎间盘突出的一些危险因子。那如果真的我们遇到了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我们椎间盘发生突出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治疗我们这个椎间盘突出呢？其实大部分并不是说发生椎间盘突出就一定需要手术，其实大部分的椎间盘突出还是透过一些保守治疗的方式它就会改善。所以一般病人来的时候，假设这个病人他并没有我刚刚讲的一些比较危急的状况，比如说他来已经脚的肌力很差，脚翘不起来，没有力气走路，这种表示说比较严重，影响到运动神经，有可能就需要赶快手术，以免他这个运动功能没有恢复。那如果没有这种比较危急的状况，他纯粹只是痛啊、酸啊、麻，只是运动感觉神经的这些问题的话，其实一开始我们都还是建议病人先采取药物或者是复健这种比较保守的治疗。那其实超过一半以上，甚至有一些研究报告说，甚至到七八成的病人透过这种保守治疗，其实就一段时间症状就可以获得一些改善。那当然，有一些病人他们就像我们这个今天为各位介绍这个案例，他的并没有透过这种保守治疗就获得好的改善，那还是症状持续甚至更严重，那这时候就可以考虑用手术的方式来帮助他。那手术的方式在有相当多种，那现在就是在传统上常做的还是一个开放性的手术。那当然随着现在外科手术还有特别是一些器械啊这些内视镜这些工具的发展，所以微创手术大概是这十年来是蓬勃发展。
那这几年来，特别是这个脊椎内视镜手术也技术上也越来越成熟，所以我们已经把它应用在这个脊椎手术上的治疗。那我们像我们这个病人接受的，它就是一个脊椎内视镜的一个手术方式啊。那基本上这种内视镜就是一种微创手术的方式。那我们能够进行这样的手术，其实要感谢现代科技的发展，因为现在有很好的影像系统可以帮助我们。那他们透过这种光纤，那很好的镜头，所以把它做在一个很小的器械里面。所以当我们把这个器械透过一个手术一个很小的切口，就可以放到病人病灶的地方，就像这个示意图这样的方。我们把它放到它的这个椎间盘突出的地方，那透过这个很好的影像系统，在荧幕上其实我们看得非常清楚，然后我们知道它病灶在哪里，再搭配这种特殊设计的一些很长很细的器械，我们就可以去把这个突出的椎间盘把它拿掉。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基本上就是说，因为它有很好的影像系统、很好的镜头，所以在手术的时候，我们甚至可以比传统手术看得更清楚，因为它会把所有的病灶把它放大，透过影像系统把它放大，所以有时候比我们肉眼看还可以看得更清楚。那看得清楚的时候，你要把这个神经做减压，把它压迫的一些东西拿掉，你看得清楚，你就可以拿得更彻底。所以基本上它可以有这些好处，就是会看得更清楚，减压更彻底。那当然手术也，你看得清楚，手术也会更安全。那这个是我们一个短片哦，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基本上我们这个手术进行的一个示意图大概是这样子。好，那我们会在手术的时候放入一些导引针，然后在 X 光导引下，我们放到我们要的位置，然后再把这个内视镜伸到这个病灶的地方去，然后再透过这个特殊的器械，我们可以把这个突出的椎间盘把它拿掉。那拿掉之后，我们再把这个破掉的椎间盘的表面做一个高频的一个烧灼，让它的表面比较平顺完整。那这是基本上一个手术的流程图是这样子。所以这样的手术为现代的这种内视镜手术到底有没有带来一些好处呢？其实跟传统手术比起来，第一个大概可以感受到最明显的差别就是伤口的大小。那传统我们要做这个椎间盘切除的话，会从病患的身体后面正中线开刀进去。那开刀进去的话，上面有一些肌肉组织，我们要先把这个肌肉组织做一个剥离。那基本上这个伤口现在已经越来越小，不过最小大概也是需要5到10公分左右的伤口才有办法做这个椎间盘的切除。那当我们进去之后，把这个组织剥离之后，我们再把脊椎表面的一些骨头做一些移除之后，那把神经剥开之后，才能到达椎间盘的地方做一个椎间盘切除的手术。那基本上这样的手术效果其实也都很好，就传统上过去其实都是用这样的方式在进行，基本上它的治疗效果还是很好，只是说当然它的伤口会大一些，然后对于组织的剥离会多一些，所以病人可能手术后疼痛恢复的时间会比内视镜手术来的长一些。那现在这种内视镜手术，特别是这种经椎间孔的椎间盘切除手术，它其实是除了器械以外，它是透过，因为刚好我们脊椎在这一条是各位，它是一个神经根从脊椎出来的地方，它刚好在解剖构造上非常巧妙的时候，这边刚好有一个三角形的构造，这个三角形的构造刚好是没有神经的地方，所以刚好我们人体非常奇妙，在这个结果构造上就刚好有这一个空间，有这个没有神经、没有血管的一个空间，让我们的器械可以伸进去。那搭配这种特殊设计的器械，我们就可以从这个三角形的构造把内视镜伸到这个神经还有椎间盘的旁边，然后看清楚之后把看哪边的椎间盘去压到神经，把它拿掉，所以就可以做这样子的手术。所以基本上这样子的手术，它还是有些好处，就是像各位看到的。这个是我们手术的时候，大概原本可能你要一个5到10公分的伤口，那现在你只要可以把这个内视镜伸进去就可以了。那这个内视镜的直径大概8个毫米，就0.8公分左右，所以你的切口大概只要1公分左右，可以把这个内视镜伸进去，那就可以做这样的手术。那这是我们实际一个手术病人回门诊要拆线的时候，你可以看他的伤口大概就是这样子一个1公分左右的伤口，我们就可以做这样的手术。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当然就是它是一个微创，伤口就比较小嘛。那特别是有些
一些女性病患的话，她很重视她的这个美观伤口大小，那这种手术她的伤口确实比较小，比较美观一些。那另外就是说，她因为她不是像传统手术从正中线开刀进去，还要把肌肉这些组织拨开才会到脊椎，所以她从后外侧旁边进去，所以她对于这个组织的剥离也比较不需要把整片的组织都翻开，我们才到得了脊椎，所以她对组织的破坏比较小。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所以他手术后的疼痛也比较小，住院的时间也比较短。那因为这个我们看得清楚，所以也可以减少神经损伤的机会。因为所有脊椎手术，我们都要跟病人谈到说，你这个可能需要手术。病人第一件问的问题就是说，这个会不会伤到神经？我开完会不会瘫痪？哦，这是其实说要接受脊椎手术的人都很关心的一个问题。所以所有的手术方式都是希望能够提高这个手术的安全性。那另外，在目前这种脊椎内视镜手术，特别是这个颈椎间孔的手术的话，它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哈，就是说以往的脊椎手术几乎都要做全身麻醉，像左边这个图这样经过插管，然后让病人做一个全身麻醉，睡着之后我们才能做这样的手术。那不过这种脊椎内视镜手术，它不用做全身麻醉，基本上只要打一些局部麻醉药，在我们手术要做切口的地方打一些局部麻醉药，然后它就可以进行手术。然后我们把这个器械伸进去之后，在里面神经的周围，我们再补打一些麻醉药，减轻它的疼痛，这样我们就可以进行这个脊椎内视镜手术。所以这样的方式有提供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说病人在整个手术过程中，他整个都是清醒的。我们还可以跟他沟通，问他说：“你现在我们做了这个步骤之后，你的脚痛，你的有没有好一点？”所以他可以给我们手术医师一个立即的回馈。那另外的话就是说，也可以减少伤到他神经的机会，因为他病人是清醒的嘛，所以当你的器械一碰到、一接近他的神经，病人就会有感觉，他会有不舒服，他会跟你讲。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多了这个可以跟病人沟通的机会，我们就可以让神经损伤的机会降低。那对于说我们椎间盘做这个神经减压到底做的彻不彻底，因为病人他自己会有感觉，他的脚痛有没有比较好，他马上就可以跟你说，不会说你做全身麻醉，你只有开完刀了，等病人清醒你才能问他说，你有没有好一点？所以这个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说他可以用局部麻醉来进行手术。那因为病人只使用局部麻醉进行手术，所以那加上这个手术伤口小，组织破坏也少，所以它恢复很快，所以通常在手术当天或隔天就可以出院了。不然以前这个传统的一个脊椎手术，大概住院5到7天是很常见的，所以接近一个礼拜才出院。那现在是像刚那个手术的病人，他在当天手术，那我手术完我就跟他说你观察一个晚上，明天再回家。结果他在我当天早上帮他手术，他傍晚的时候就跟我们护理站请假回家吃晚餐，因为他觉得好像疼痛。就是他觉得还蛮舒服的，没有很大的疼痛，所以这样的手术只透过局部麻醉，然后加上破坏又小，所以病人恢复是看起来是还蛮不错的。好，那这就是今天为各位介绍的关于这个脊椎内视镜手术的一些内容。那我们做个小小的结论，就是说目前看起来这个脊椎内视镜手术它的发展已经相当的成熟，那临床效果治疗对于治疗像椎间盘突出这样的病人，它的效果也很好，对脊椎内部的组织破坏也少，那手术后恢复的速度很快，所以像我们提出来的这个案例报告，他早上手术，傍晚他就请假回家吃晚餐了，所以看起来如果是一个合适的病人的话，他对脊椎患者是一个很好的治疗方式。不过要再强调的就是说，因为脊椎的问题有很多种，就像我刚刚有位大哥他一来的时候问我说，那像有一些脊椎侧弯，有一些畸形的矫正，是不是能用内视镜手术？像这样的病患可能就比较没有办法用内视镜手术来进行。所以要强调就是说，并不是说所有的脊椎的问题都可以用内视镜手术来做处理。不过我想透过专业医师的去做一个详细的诊断，那详细的一些检查。选择最合适的病患，那利用这种方式可以让病患获得一个很好的治疗成果，也可以减少并发症的发生。那以上是我的报告，谢谢大家。